墙上掉下来后，我的腿真的在发抖。灯具左右摇晃，顾客们惊慌的左顾右盼，餐厅老板立刻跑进店里，拉着呆坐在椅子上的客人逃命。中国新疆阿克苏地区乌什县发生规模 7.1 震源深度只有22公里的浅层地震。一位住在15楼的民众说，他一开灯就看到家里的所有东西都在剧烈摇晃，于是赶紧把孩子叫醒，换衣服逃命。我们把衣服穿好下去的时候，楼下已经好多人了。我在15楼，2分钟吧。然而灾难发生当下，不是每个人的第一反应都是逃命。新疆铁路阿克苏站的一名员工第一时间指挥旅客疏散，三角地站的车站值班人员立刻要求列车停驶，临危不乱的反应都获得中国网友赞赏。中国央视报道，强震造成许多房屋倒塌，多位居民受伤，一名女童受困自家，所幸已经获救。她在边远地区放牧，就在住在土房子里面，是周围再没有房屋了，就那一栋房屋，然后一摇之后，她整个房子就塌了。地震发生之后，消防人员与解放军都立刻出发前往救灾，物资也陆续运抵灾区。下楼的一口工作人员会压开我们去那个体育馆，专门有大巴接送，救援物资也到了，都可以请过去的。美国地质调查所表示，这次强震恐怕会造成重大损失，而且灾损范围可能很广泛。不过官媒指出，震央位于高山地区，5公里范围内平均海拔约3000公尺，20公里范围内人口稀少。我们是商铺有2层楼，摇震的厉害，那个我在2楼跑不下去嘛，我害怕，然后我就先在墙角那个地方，不是特别厉害的时候，我赶快下去的，在车里住的，就没回床上住。一名花店老板说，天亮之后发现店里没什么损失，当地居民也都正常上班上课。华视新闻刘幼竹、梁硕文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